大家好，台湾大罢免，目前结果看没有过，即便是最危险的叶元之，也保住了自己的位置。这个国民党刮民动，对吧？很多时候你看到形势一片大好，优势在我，他就给你拉坨大的。有些时候看起来完蛋，还给你来个 surprise 谈过好几次这个问题，没事录不着你。谈过好几次这个问题，虽然没有专业谈，过去几次直播，包括在昨天昨天在我朋友店里，对吧？也临时开了播，大家问我大罢免的事情，谈过不了的过不了的。一个呢，我们会经常看到台湾的媒体、海外经常讲中国这个大陆经济要崩溃了，失业率都高等等。事实上，湾湾的经济今年并不好，对吧？光靠一个台积电呢，吸纳的就业有限，整体萎缩的厉害。台湾的青年失业率呢，其实也比较高。其实我们大陆结合湾湾一样，这个失业是结构性的失业，好工作不好找，一般性的工作，做个普通性的就不需要读大学就能干的工作还是遍地都是的。当然，大家这个不想这个书白读吧，那情况都是差不多的所以总是做意识形态的操作也没什么意思。二一个遭人反感，对吧？比如这个民进党，这么多年了，对吧？选举的时候对抗中共，选上了又要罢免别人继续对抗中共，也是比较搞笑的都是比较搞笑的。而且深绿团队也没有那么铁板一块的。其实当年韩国瑜翻转高雄，这个高雄也一直是民进党的基本盘。当时这个那个叫啥来着，林什么鸡巴玩意儿，还说高雄民进党拎个西瓜都能当选，对吧？韩国瑜当时是大比例赢的。也见这个高雄也是可以翻转的，只是韩国瑜呢怎么讲呢？对吧？这个高雄人民愿意给蓝营一个机会，但是不管任何的理由，你这个干了2年就要去选总统，总会认为你把高雄当跳板了，其他的就不重要了。这次也是一样，再加上用轮子的话讲，叫天灭，就太巧了就在大败闽前夕，台湾那边发生大水灾了尤其台南非常严重。赖清德不仅是救灾不力，而且说一堆的风凉话还有民众屋顶被掀翻了修屋顶掉了摔死了，对吧？这个台湾有民代这个台南不仅是这个议员呢，不仅是绿的，虽然绿的多一些，但蓝的也有的吧，也会问的呀，问的，不管是市长还是赖桑是吧？赖好吗？都对救灾的事情并不太关心，或者是推脱或者是靠你自己吧，对吧？就像这个赖清德之前问他劳工权益，对吧？还得靠你自己还得靠你自己。还有更重要的是，对吧？这个台南又大停电现在说恢复供电呢，反正得停10多天了我们这边发生过水灾，从来没有像湾湾这个样子的，救灾速度比较慢电力恢复供应比较慢。你比如我们去年东北葫芦岛就有一场水，这个湾湾还大肆炒作一番。那事实上呢？因为我们习主席今年吧，好像是今年还去年年底，我忘了还去了，对吧？灾后重建至少这个居民的住房很快就建了新的了。实际上我们这是在我们家村在2010年就发过水发过水，对吧？都建新房了，而且借着发水的时机，我们村有一些老房不太好的，但当然也位置地势比较高，也没被水冲，但是借着从建这个机会，这些老房就扒了，直接给你全部盖新的了，你像我们这发水的时候，房子都免费给你盖了当然很多财产性的收益，反正也就管不了了比如我们有种深地的被冲了那很多深地呢挺值钱的，那也管不了了，是吧？买保险就找保险吧，没保险这个就管不了了但是居住都很快给你换新的换新的。我们当年8月份水退之后10月份房就盖完了，那就很快很快。总之吧。对吧？一直操纵这个抗中保台，你知道抗中保台多少年了？从阿扁到蔡太子到赖清德，那么你没完没了了，能不能干点正事儿？对吧？
也说一个大家比较烦啊，二一个能不能干点正事儿，三一个，事实上台湾的蓝营和绿营基本盘其实就30%多啊。其实我们从上一次选举啊，虽然国民党输了总统啊，就是总统输了赖清德了，是吧？但是国民党的政党票呢，并没有明显的变化，依旧33%到35%左右啊。他这些年一直这个样子，对吧？而且立法会呢，立法院也没有数，那这里这个台湾这个有一些无党派倾向的，但这个比例小一些啊。还有就是白营嘛，柯文哲嘛，啊，这个民进党大胜啊，其实民进党也没算大胜，就赢了总统票，啊，这个立法院基本也没赢啊。反正他觉得他大胜了啊，尤其是蔡太子对吧，又执政2届啊，觉得他大胜了，借机追杀柯文哲啊，对柯文哲这番追杀呢，其实对这个弯弯的蓝绿之外的这个白呀，尤其台湾年轻票，其实民进党这些年一直在吸引年轻人，但事实上，包括我看台湾大学生聚的 Discard 啊，Discard 还是 Discard 忘了有没有那个 S 啊？对这个绿营也不是那么喜欢，对吧？而且岛上也呼吁第三势力，就像岛上的，就像那个美国的马斯克一样啊，这好不容易有个第三势力柯比哲啊，而且柯文哲呢，这个年轻人支持率又这么高啊，你上来就给人抓监狱去了，这个弯弯这个吐槽一下，老讲司法独立、司法公正，对吧？其实这个司法呀都差不多啊，都是政治左右的，包括美国也一样嘛。你说这个以前这个川普这个1月8号国会山之乱，到底是犯罪还不犯罪？那民主党就认为犯罪，民主党的法官认为你犯罪的，对吧？共和党就不认为是啊，川普认为这是光荣的。是不是？其实这个法律也一样啊，无非1个党、2个党、3个党啊。法律，因为法律是死的，但是立法的、执法的都是活的，对吧？立法的、执法的啊，就法官背后，对吧？律师背后都是有政党的，都是有政党倾向的。不管怎么讲吧，我讲这个赖桑啊，现在在这个弯弯的这个伪总统府里啊，第一时间想的就是投票的、不同意的都是中共投资人啊。如果赖桑继续往这个方向发展，那就有趣了啊！其实从我的角度，我倒希望这个罢免成功啊，让这个赖桑呢加速一下啊，这个加速主义啊，赖桑总加速师，这个总加速师啊，弯弯的总加速师被踩了刹车了，这个弯弯岛上有很多呀，这个非常极端的、非常无脑的，其实很多都是这个用弯弯的话讲1450啊，都是一堆这个政党的文宣啊，都拿钱的，对吧？其实对大部分民众来说啊，日子总是要过的，生活总是要继续的，过度的意志向导也没有太大的意义。其实我们大陆也一样，终究还是要回归到自己的生活当中。世上的这个选举啊，非当总统，非当立委，我个人觉得对社会来讲影响也不大，是不是？不管是美国也好，谁也好啊，谁当只有他的亲属，还有他的利益相关人啊，譬如选举期间给他大量政治现金的，譬如赖清德，就台湾这个总统职位就能够安排将近7000个公职啊，这都是这个关系户啊，都是关系户啊。那对其他的普通民众，你给他投票也没有用，他也不会给你这些关系的，不会给你安排公职的。对大部分民众来说，你该是流浪汉就是流浪汉，你是龙山寺街友，你就是龙山寺街友。你首富郭台铭，不管蓝的绿的，他还是首富，是吧？台湾的中产不管蓝绿，他还是中产啊，其实不会有什么变化的，是吧？很多事情还是靠自己，还是靠自己，这个选举政党谁赢谁输的，是不是？其实跟大部分来说，事实上关系不大，你该干啥干啥啊，对美国一样啊，不管是川普当选还是拜登当选，比尔盖茨还是比尔盖茨，马斯克还是首富啊，谁当选他还是就哪怕财富有所变化，那都是证券涨跌带来的。但事实上呢，人依旧是有钱人，一堆嫩模，一屁股孩子，对吧？该当流浪汉，该是中产啊，就该给你干啥干啥去你，是不是？对大部分人来这样，所以对大部分来说呢，意识形态上岛终究是愚蠢归根结底还是你是谁，你从哪里来，你说你到哪里去啊？归根结底对吧？你的出身背景、受教育程度，以及对吧？在你当下的职位，不管你的起点是低也好，是高也好。对吧？你能给自己往前走一步，能不能谋取一个好点的未来？能不能？其实核心就能不能多赚点钱啊？能多赚点钱，这个东西啊，谁当，对吧？我们一样，谁当省长的吧？对吧？对我们吉林省人民来说，对吧？
啊，你还是你对吧？你是清洁工人还是清洁工对吧？你还是清洁工对吧？不用省了，那非常县长，我们县吧非常县长对吧？我们村儿这个种地的还得种地，养牛的还得养牛对吧？在我们县城开饭店的还得开饭店对吧？我这炒股的还得炒股，对吧？干啥去吧你对吧？干啥去吧你对吧？那如何让你的养牛把牛养的膘肥体壮啊，能卖更多的钱？像我炒股如何能，对吧？还得靠自己，这得靠自己对吧？养牛的精进一下养牛技术，我这炒股的精进一下炒股技术，对吧？还得靠自己啊，还得靠自己。所以这个政治这个事情啊，也不要太伤心啊，太伤心。那好，今天的视频就录完了。总之吧，这个大罢免不成功啊，很多人要心碎，对吧？赖桑在总统府，又是中共同路人啊，不知道赖桑会不会发起一场新一轮的台湾反间谍行动，大肆抓间谍。那好，今天的视频就录完了，喜欢的请订阅一下。